今集同大家讲下 Windows 11.23H2 嘅新功能。呢一隻嘢呢一个嘅更新呢都係出咗11.8日嘅啫。咁就同大家睇睇佢有啲咩功能值唔值得去升级啦。今集就同大家讲讲 Windows 11最新嘅更新 23H2， 即係23年嘅第二个更新。今次嘅更新呢大概喺10月中至10月尾至去正式去发布嘅。佢入面呢据称有超过150多个嘅新功能啦。当然我唔会详细同大家去一一去讲嘅。就抽咗几个最重点嘅功能嚟同大家讲讲啦。第一个嘅新功能呢，如果你系一个光害嘅制造者嘅话呢，你可能对佢呢个功能呢应该几有用嘅。因为呢啲嘅光害制造呢，即係啲风扇啊 ,RAM 啊，你一般嚟讲呢就需要安装第三方嘅应用软件先至可以将所有嘢去连接晒嘅。当然你除咗似 Wi-Fi 呢啲一啲嘅键盘 keyboard 之外呢，所支援嘅设备比较少嘅。而微软呢一个嘅动态灯效嘅控制项呢，同一般第三方嘅应用程式相比呢，这个的动态灯效几乎就不消耗任何的系统资源。微软亦都声称呢，现在已经和华硕、Acer、HP 和 Logitech 的同意呢，就将这些的灯效整合呢整合到他们的产品入面。当然我想这大品牌就当然不是问题啦，反而是一些淘宝上面的小品牌呢做不做到呢是一个问题啦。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这些光学的制造者呢？第二个功能呢，我想好多人都听过，之前微软有公布过嘅，但係今次就真係会推出啦，应该。即係我未真正去 download 呢个嘅 23H2 啊。因为微软之前就唔係好支援呢啲嘅 WinShip 啊 ,WinRAR 呢啲嘅第三方嘅 Ship 档嘅。之前就係话佢会内建有一个嘅程式去支援嘅。今次就是会在一个 23H2 入面去整合咗出来的啦。而允许用户呢就直接在这个的档案总管入面呢就提取这个的 .gset.rar.par 这些的压缩程式的。就可以 Windows 自己入面去原生去支援这些的程式，而可以装少返一个的压缩程式啦。唔知这个功能会不会令大家做嘢会方便咗呢？第三呢，就是如果你是一些 notebook 啊 laptop 的用户来讲呢，就比较关心一些它的能源消耗的。而这个的功能呢就提供了你的装置即时的能源消耗数据，并且可以分析最近24小时到过去一个星期每一个的时段。使用者亦都可以看到总使用量和获得整体的概览，在选择中和背景来区分主动和被动的消耗。即是亦都话紧俾你听有啲咩程式你系自己用紧消耗嘅，亦都有啲咩系呢个嘅微软即系 Windows 呢入面自己喺啲背景程式去消耗嘅。跟住亦都有啲附带嘅其他功能啦，例如重新设计嘅档案总管啦，改良版的 TripCap、Notepad 等等，亦都加入了 AI 功能的小画家和照片程式。小画家好像说是有一个一键退地那些功能，亦都一个有比较瞩目的程式就是 Copilot 的 AI 助理， Window 的 N 的功能亦都加强了。今次更新呢，微软亦都将 Microsoft Teams 取代了以往的 Chat 啊、Skype 等等的功能。如果你是有用到这个手机连接的话呢，也都可以同这个手机上面的 Microsoft Teams 去进行连接的。重要也都要提一提，今次的 23H2 的更新呢不同以往是一镬个要 download 几个钟头才可以下载完成，而是采用了小型安装包的形式。今次这个微软的更新呢，正式其实它是没有这个正式公开发布的时间，但是好像没记错呢就是10月31号那段时就推出了。那不知道这条片帮不帮到大家考虑升级 23H2 呢？不过我想微软都可能会强迫升级的了，迟些就。如果你看完这条片觉得喜欢的话，记得 CLSS 我这条片。拜拜。嚟到影片最后，记得留言、赞好同将我嘅影片分享俾大家嘅朋友。
记得订阅埋我嘅频道，记得揿埋隔篱个钟仔，当我有新片嘅时候 ，YouTube 就会通知大家噶啦。最后订阅埋吹吹水电脑研究所嘅 Facebook 专页，多谢。